这是一台神奇的万能洗衣机，无论你想要什么，它都能立刻满足。ビール飲みて。话音未落，一罐啤酒果然出现，男人忙拿出来，他打开盖子，小心翼翼地喝了一口。我去，居然是真的！男人晚上回到家，接到老妈电话，得知老爸生病住院，急需30万的手术费，于是他要来到那台洗衣机前。30万欲しい。但这一次并没有动静，男人以为他失灵了，就失望地准备离开，但他匆忙打开洗衣机，果然一叠崭新的钞票，30万，一分都不少。男人占了便宜，准备溜之大吉，可不小心踢到一个易拉罐，他想起那是自己昨天喝剩下的，便低下头准备去捡，但他下一秒就消失了。就在男人疑惑之时，一旁的清洁工告诉他，这个洗衣机变出的任何东西1天后就会自动消失。男人急忙将钞票汇给老妈。晚上，他要来到洗衣店，用洗衣机变出一套西装，穿上他面试找工作，但结果都是不录用，不录用，还是不录用。男人很是失落，看着朋友寄来的明信片，上面印着小两口的照片，他不禁心生羡慕，我咋就没个这样的好媳妇儿呢？但很快，他的心中开始有了邪念。第二天一早，男人又来到洗衣店，看着四周没人，终于鼓起勇气。みんなが羨むようなすっごい美人の彼女が欲しいです。洗衣机里伸出一只纤纤玉手，接着一个长腿美女从里面爬出，男人看着都呆了，他伸手去搂美女的腰。男人差点都要哭了，他还只是个孩子，就想要个老婆有什么错？他要重新向洗衣机许愿，说我只想要个乖乖女，最好是能对我百依百顺的那种。俺のすること何でもすごい橋本君大好きって言ってくれる女の子でお願いします。很快，洗衣机门被推开，又一个女人钻了出来。她看上去乖巧可爱，无论男人提出什么要求，都开心的点头答应。男人带她去 shopping， 买了一身漂亮的裙子，又带她回了自己家。两人喝着啤酒聊着天。要说这宅男的想象力也真够贫乏的，连揩个油也要用这么老土的方式。可就在男人正准备再进一步的时候，他突然察觉到有些不对，再睁开眼，女人消失了，剩下的就只有他为她买的那条裙子。别忘了，任何从洗衣机变出的东西都只能维持24小时，但说实在的，一天换一个那不香吗？男人这下可爽了，每天都换一个女友，有优雅知性的女神，有成熟稳重的御姐，有贤惠贴心的邻家女孩。他也从唯唯诺诺的宅男进化成挥金如土的富豪。但此时他没有注意到，不远处有一个女孩正暗中观察着自己。男人前一秒还在和女友约会，为她戴上一枚钻戒，但下一秒钻戒就掉在地上。再看看男人身旁，哪里还有女友的影子？男人又来到洗衣机前，这回他准备换个口味。露出度高めの積極的なタイプ。果然，当洗衣机被打开，一个成熟丰满的女人就赫然出现在他面前。可就在男人沉迷于美色之时，一个女孩正趴在窗外偷偷观察着。趁男人出来打电话，女孩走进洗衣店，警告眼前这个女人：橋本さんを悪の道に引きずり込まないで。原来他曾是男人的暧昧对象，却看到他整天和不同女人厮混，就以为是这狐狸精迷惑了他，说着就要抢走男人送他的钻戒，但女人一把把他推倒，随后就扬长而去。女孩开始哭泣，她回忆起曾经的男人是那么的成熟稳重，而现在的他却彻底迷失了自我。她看着眼前的洗衣机，随口说出这么一句：戻ってきて。镜头一转，男人从黑暗中醒来，他环顾四周，察觉到有些不对，接着就从洗衣机爬了出来。原来女孩刚刚的那句无心之言，恰好触发了洗衣机的魔法，让男人重获新生。但别忘了，洗衣机变出的任何东西都只能维持1天时间，也就是说，男人也将会在24小时内完全消失在这个世界上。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那么如果你是这个男人，会用这仅剩的1天时间去做些什么呢？